今天天气比较好，就带小太阳过来晒下太阳。我晒我自己。这个天台我们也是第一次来，其实可以带它去公园了，但是公园可能会有猫猫狗狗或者什么的，它现在还差1针疫苗打期，所以可能就比较会有风险，就只能带它来这边。这边没有人，也比较安全。这应该也算是小太阳的第一次户外活动了吧，给它点时间适应一下吧。可以随便的，你说的我都愿意去。小火车摆动的旋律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，因为我完全信任你。细腻的喜欢，毛毯般的厚重感，晒过太阳，熟悉的安全感。分享热汤，我们2只汤匙1个碗，左心房暖暖的好饱满。我想说其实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，真心的对我好，不要求回报。爱一个人，希望他过更好，打从心里暖暖的，你比自己更重要。随便的，你说的我都愿意去。回忆里满足的旋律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，因为我完全信任你。还是怕它不能很快的适应这边陌生的环境，于是就把它放在了它比较有安全感的地方。其实它在家里的时候也很喜欢跳我肩上，只是每次我都是被吓到，然后没法拍下来给大家看。它身上这个牵引绳的背带呢，也是我担心它在外面会乱跑，或者是会有一些地方不安全，于是就提前给它带好这个，但后面看来其实也没什么必要了。这个天台除了杂物多一点，然后其实还蛮安全的，它也跳不到外面去。来晒晒猫的话还是挺好的。没事没事。好了，他终于按耐不住心中的激动，想下去玩了。就小心点吧，小心点下去玩吧。
小太阳，你有驾照吗？我来问他一下好了。小伙子，你要什么车啊？A186啊，怎样？A186，挑一下啊。随便啊。哇，这个坏小孩水都不喝，就知道玩，唉。你还要下去玩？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回去了。差不多了，好吧。不玩了啊，今天。回家了啊。不玩了啊。这么贪玩。好了，拜拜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